兄弟，我们一起带上红花，拥抱绿色，一起看着月亮，思念爹娘，一起扛起钢枪，驰骋沙场。可是，亲爱的兄弟，今天你就要离开了，仿佛就在昨日，入伍时的红花还紧贴着我们的胸膛，那铿锵的誓言还在军营中回荡。今天你拥有了第二朵大红花，我知道那是你沉甸甸的荣誉，那是你的青春和我们的军营交融的勋章。可是我在为你戴上的时候，我的心止不住的抖颤，我甚至不敢看你那熟悉的脸庞。亲爱的兄弟啊，我多想和你再站一次岗，多想和你再迎一次朝阳，多想和你再跑一次负重五公里。等到月亮升起，我们拖着疲惫的身躯在月光下傻笑，说起我们心中的那位长发的姑娘。亲爱的兄弟啊，咱不是说好了不哭的吗？不是说好了将手重重的举起，紧贴额头，用昂扬的方式离开的吗？可是眼泪啊，却不住的滴答在我亲手为你戴的红花上。兄弟，亲爱的兄弟，珍重啊！岁月悠悠，前路茫茫，别忘了我们曾在军旗下的誓言，别忘了我们永远是心贴心、背靠背的弟兄。听我口令，立正，敬礼，礼毕，向后转，起步，谢谢，也谢谢曹某的琴师好兄弟，谢谢。第二轮竞演也已经全部结束，接下来让我们有请全国五强再次回到舞台，有请。